老板，修车。听到了，咋了？大众朗行空调不制冷，车辆行驶中底盘后部有异响。抽烟。不吸合。我们先测量一下压缩机的供电状态是不是正常的。来，空调一关，熄火。经过测量呢，压缩机的供电是正常的。我们接着往下查，看一下压缩机的线圈是不是存在于异常。没有反应。这款车的这个线圈应该有4欧姆左右的一个数值，但我们现在测量出来是无穷大，包括通端档也没有，也不显示。现在问题也就锁定到这个离合器线圈，可以说烧毁了。更换一个全新的离合器线圈就可以解决这个离合器吸合的问题啊。好了，开火。这一圈全部老化都开裂了，更换。现在我们也测量过了，欧姆值在4个左右，然后通端也是正常的，可以组装。好，开空调，熄火。好了，检查后面。缓冲胶老化了，接着干。异响来源呢，就是减震上的缓冲块老化导致防尘套脱落，在车辆行驶在不平的路面上，防尘套和减震之间有敲击的声音，所以说我们给它更换一个改良款的缓冲胶，就可以解决这个异响问题。
咋说？心情不好。那我给你跳个舞吗？你还有这才艺呢？来整一段。哎，别说，还整挺好。哎，就是这个感觉。哎，对。没啥事儿干了是吧？还有你，是否心情不对？你心情不好，好着呢，这不劳逸结合吗？劳逸结合也分时候。干活。